采用黄铜加厚螺母，更加坚固耐用。整管采用抗压纤维，多层防爆裂技术，承受高压也不爆裂，使用放心安全，承重抗压能力强，轻松提起1桶水，管子韧性十足，瞬间回弹不变形，4分口径都可以接。如果不知道是不是4分口径，可以拿洗澡的淋浴管拧一下，可以拧就是4分接口。安装介绍：拧下龙头嘴子，套上送的黄色扳手，拧上水龙头，有的龙头丝牙比较短，水货有赠送垫片，多垫1个垫片防止漏水，再用扳手紧固一下。洗衣机端安装，标准6分接口，滚筒、波轮全自动洗衣机都适合安装。